你讲的很关键，他一定有个人利益的问题跟政党利益冲突。对，而且这个个人利益可能不只跟政党利益冲突，搞不好还跟国家利益冲突。那如果你把个人利益摆在最高的话，那这时候你的抉择是什么？这场总统大选所谓的萨卡都，到目前为止是蓝白方面的萨卡都依然呈现混沌不明。所以目前为止，这场总统大选，中国的介选，老大哥出手，也真的吓到了柯文哲吗？让他真的非得考虑，我不选，要么我可能跟别人搭档，变成副手，国民党的副手，是吗？我觉得这个可能性都存在的啊。第一个可能性存在，那中国的压力就在我说嘛，马英九为什么他要指定哦？就马英九变成，因为一个没错，3-1的谈判是一个不公平的谈判。我同意柯妈妈如果误解马英九这个人是属于国民党的话，对啊，我们家那已经一个人对3个人，不公平啊。柯妈妈讲话是对的，但是老人家讲话很直接，是对的啊。重点是柯文哲从来没有跟他妈妈解释过，为什么当初他要指定马英九变他的人。对。他也还有机会，叫前一天他可以找黄珊珊一起进去，他为什么不要？而且他认为马英九是他的人，而进去之前他还这么认为，所以他是笑着进去的。到底小房间发生什么事情，让马英九不站在他那边？而马英九代表谁的意志，我们就不用讲嘛。萧旭岑也好，去北京啊，刘兆玄去南京啊，他自己这几个月跟中国的关系，夏立言啦，密集的全部。都跟马英九关系嘛？马英九在这次里面，其实就是等于是中共介入选举里面的认知作战的最主要工具嘛。那马英九做这样的工具，你为什么指定马英九？然后进去以后发现马英九不在你那边，然后你签下不平等条约，这个太多疑问了啦。这个才是关键，这个才是这些人为什么他们现在柯门女将，我说真的，我很同情，也佩服这些幕僚们，因为我做过他的幕僚，我知道你很辛苦，因为你必须帮柯文哲掩盖这些见不得光的事实，所以你必须不断的转换概念去跟国民党吵架。幕僚很成功，你们真的厉害，黄珊珊，我必须佩服你。你可以把本来柯文哲谈判皆输、全盘皆输的局拉成5-5，现在你还可以跟国民党战，我真的佩服黄珊珊，我配合陈志涵，我佩服这些所谓的幕僚们，因为我知道柯文哲很难跟，因为他有很多秘密必须被你们掩盖住，你们不能讲，你们很痛苦，你们有柯粉的压力，你们有不能说的秘密，所以你们被夹在中间，你们很成功的操作了这一局。但是我要跟大家讲的是说，你们要怎么看待柯文哲？到底有什么不能说的秘密嘛？那最后柯文哲会不会重演2019年故意迟到5分钟嘛？弃选嘛。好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在看嘛，所以我现在柯文哲说量子力喜欢讲量子力学了哈，那他常常会讲量子力学的时候，那旁边的人就3个黑人问号。简单，量子力学有一个很有名的故事，叫薛丁格的猫啊。薛丁格的猫呢，就是一个，反正呢，就是箱子还没有打开之前，你不知道那只猫是死的还是活的。我说这个局啊，到24号的下午5点之前，这只猫是死的是活的都不知道这是柯文哲他的决策模式啦。所以大家就看吧。我难以想象哈。一个信誓旦旦，我记得几个月前他也坐在这个地方，我说，你应该参选到底吧？他说，他是换另外一个角度，因为我每次问他 A， 他又回答另外一个 B 的问题。他说，应该我的退选才会是大新闻吧？退选？所以你没有参选到底，所以你认为他弃选的几率是有的？问题是你走到这个康张。你的全面动员，虽然你的粮草有限，你的基层组织有限，虽然你的区域立委，你的提名是非常非常少。问题是总统大选是一开始
你的揭竿而起，让你很多支持者可以巩固的地方，你怎么可能弃选？你这个弃选，民众党还剩下什么？民众党怎么选下去？是怎么选下去？对我要讲的是说，我在讲跟大家承认那个2014年这句话他就讲过了，那也是他问我说他到底要不要宣布参选2014台北市长，我说。因为跟民进党在整合，那时候绿白合嘛，好，那我就说宣布参选也不对，因为等一下又要跟绿白又整合，如果你输了又要退选，所以就干脆我就帮他想一句话，叫做只有退选的问题，没有参选的问题，哈。哦，所以这句话又是我帮他想，他用到。所以他那天又来回答我，只有退选才是新闻。好，我要讲的是说，他必须考虑到以柯文哲，我说理性来计算，因为政治是有它的结构的。第一个，政治有它的结构，不能像柯文哲讲的说随意去决策，随你的意志是决策，因为你任何的决策都可能是违背这个结构的。譬如说你第6点不断的很得意自己的第6点，那根本就是违宪嘛。那这个东西不是说侯友宜可不可以取消合约，侯友宜不答应你，即使现在答应你，后来反悔，它叫做合法合宪。对。因为宪法就是总统才有所谓的任命权，是你都没有，所以我违背了你这个合约是合理的。为什么叫合理呢？因为我要必须符合宪法。你们现在的所有的权力交换都叫做违背宪法，所以宪法就有一个框架，所以政治决策没办法随心所欲的在这里，因为它有很多框框架架。好，回到所谓为什么柯文哲必须参选。是对他自己或者对于所谓的民众党的利益最大的一个方式，或者是郭柯合，我有写过一篇文章，为什么是郭柯合？民众党有2个战略目标，这个在我们在创立这个政党的时候就设定的，成立那一年，我们目标叫做我们可以取得立委席次，然后我们可以取得政党门票，这都完成了。本来上一届县市长，我们希望叫做每一个县市都可以成立党团，这个目标没有达成。因为我走了，不好意思，我走了，这个目标没有达成。然后今年，因为每一个县市都成立党团，你就有组织系统的时候，在今年的2个目标，操作弃保，操作弃保有可能从绿的弃给你，或者从蓝的弃给你，所以我们必须站在中间，操作弃保赢得总统大选。2，如果第1目标不能完成，叫做极大化民众党的政党票的席次，在国会里面形成3党不过半，来在蓝绿之间让民众党的未来可以发展茁壮。这个以政党的利益，我先不讲国家利益，就以政党的利益这个部分是对的，因为你政党要发展，未来才20年、10年、20年、30年要发展。这个是我们讲的2分对。好，这个是在成立政党的时候，我跟柯文哲讲了好几年，就说这就是5年里面3次选举，我们的目标是什么，我都写得很清楚，讲得很清楚，跟大家讲的这些战略目标。柯文哲如果今年退选，你第1个战略目标不见就算了，就是你总统无法操作弃保来赢。第2个战略目标，因为你的弃选，你连5席，因为政党票，因为柯文哲弃选之后，他的政党票会急速下滑嘛。那因为变人家或者变人家副手，人家民众党怎么会支持你？你就变国民党，为什么要支持你？你没有提出支持民众党的理由，民众党的政党票会急速下滑。那民众党急速下滑的话，你根本不可能操作所谓的3党不过半嘛。那民众党只能走到一条路，叫做时代力量化或亲民党化嘛。那你这个政党就没有存在的价值跟意义了。所以柯文哲跟柯粉或柯的幕僚黄珊珊是对的。柯文哲必须参选到底。我现在都政治分析跟绿营一点没有关系的。没有绿营有绿营的战略目标跟所谓的战略方式，但是对于民众党最大的战略目标就是我在总统一定要参选到底，操作弃保不能赢，我就是在政党票拉到最高，3党不过半，我可以下一次2028年草原才要下一次。所以按照这样一个权力逻辑的政党的战略目标，郭柯合是远优于蓝白合的，因为蓝白合你就会压缩民众党的选票，郭柯合你就可以得到，因为郭柯合明明不是没有政党嘛，郭柯合就可以极大化所谓的民众党的支持，是，即使柯文哲做副的，郭台铭也是用民众党代表参选嘛，那时候柯文哲就可以挑战，而且郭台铭讲过他只选1届嘛，
柯文哲就可以期待我这个政党在逐步壮大的过程里面，我先做他的副手，或者我不选，我做不分区的第8名，我冲高这个政党票，让郭台铭来代表民众党参选，他的选票郭台铭所的6%，不管6%或10%啦，这个票会灌在民众党身上，那民众党才能在国会里面形成关键的第3党。这个郭柯合在理性上面是最符合所谓的民众党的利益的。但是柯文哲现在为什么没办法？也许柯文哲现在正在看我们的直播，他的幕僚，我想身为当时他非常重要的一个幕僚，张一善现在提出这个想法，柯文哲应该有在思考。我因为那篇文章9月就写了，黄世修现在跟柯文哲讲的都用我的文章去讲了，所以我的知识，我说我喜欢做一个知识分子，姚立明老师大概也是知识分子，是我知识给大家去用，不会去跟你去 argue 说我会的知识本身就是一个理性下面的产物。那这些理性下面的产物，我想得出来，别人也会想得出来，所以不一定是我想得出来，或我看了很多的分东西，然后被分享出去，所以说大家都应该知道这样是对比较有利益的。但是重点是，当所谓的我国家利益、个人政党利益跟个人利益，当个人利益违背了这个国家利益的时候，政党利益的时候，那怎么取舍嘛？柯文哲现在他面临这个取舍嘛？是，我不觉得他完全是说是他真的没有斗志，而是他面临这个取舍嘛，因为他一定有个人利益的问题跟这个政党利益冲突了。你讲的很关键，他一定有个人利益的问题跟政党利益冲突。对，而且这个个人利益可能不只跟政党利益冲突，搞不好还跟国家利益冲突。那如果你把个人利益摆在最高的话，那这时候你的抉择是什么？这场总统大选所谓的萨卡都，到目前为止是蓝白方面的萨卡都依然呈现混沌不明。今天是22号，等于是开放登记的第3天，也进入倒数3天，因为总共5天，在24号的星期五的傍晚的5点钟进行截止的。我们换一个角度来看呢，因为现在各种可能性都有，他可能成为国民党的副手，也可能成为郭台铭的副手，那也有可能因此弃选。但是我觉得弃选你很难，你整个政党票崩盘，不只拿不到过去的5席的不分区立法委员，你那些区域立委几乎全面溃散，包括了你的政党的一个存活率，就是说，因为是一人政党，你的民众党的生命力，包括你柯文哲的生命力、政治生命力，是不是就此可能腰斩、画下句点？弃选的部分，我觉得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极端的一个利益，他必须要去面对。我们如果说从赖萧面对这一局，因为剩下52天的时间，对赖萧来讲，每个人都讲了非常很简单的一句话，就是说你走自己的路。对，没错，走自己的路。问题是现在的敌人的打法，虽然赖清德副总统或者他的阵营姚立明老师对外都说，我们早就有 PK 准备。这个 PK 准备，我们也从来也没有不乐见蓝白合哦。所以赖萧怎么看这一局？剩下不到2个月的时间，我在想说，因为几乎1个多月都在炒蓝白合啦，好，所以最近这1个月，尤其这一个10天里面的民调都不要看。因为那个现在要蓝白初选民调啊，因为大家包含民进党支持者也在看热闹，也要支持侯啊或支持柯啊，好不管。所以今天在礼拜5定局之后，即使合有合的打法，不合有不合的打法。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合1+1原本一定会小于2，现在小于1.5，甚至小于1.2。为什么？因为蓝白之间的选票已经仇恨值拉高。这个是柯文哲自己意想不到的。因为蓝白合之后，因为在这个过程里面，他不断的因为性格，我说他是个人性格，不断羞辱侯友宜的状况下，他已经让蓝营凝聚。蓝营凝聚，而且他自己的仇恨值站在第1名。他在这1个月里面的仇恨值将近增加15%。当然，民进党讨厌柯文哲很正常啊，38%他也讨厌柯文哲，他增加到45%，15%是国民党的，国民党政党制度也不到30%，超过一半的国民党人讨厌柯文哲。
好，现在讨厌柯文哲叫做全民共识啊！现在连柯粉，因为他那个摇摇摆摆啊，又进来又进去，不断的出卖柯粉，希望他参选的意志，可能连柯粉里面讨厌柯文哲的人都存在了。所以讨厌柯文哲变成今年的全民共识的时候，蓝白之间即使和他的选票移动，结合加成的效果会最低的低点啊。蓝白不合，柯文哲操作弃保，啊，或者是国民党操作弃保，因为彼此的仇恨值跟对立，它的弃保的效果也会产生最低，就是它就没有产生效果。好，接下来就郭台铭的变数，郭台铭加入任何一方的阵营，会促使另外就是三角形两边横大于第三边。郭台铭的抉择，我支持柯文哲，侯友宜就会气到柯文哲，然后他如果选择支持侯友宜，柯文哲的选票就会移过来。好，但是我已经跟讲了，但是弃保的效果已经会产生最低，但是郭台铭会变成那个砝码，会提高那个弃保的效果。好，这个是所谓的蓝白合不管合不合，我已经分析那个蓝营的选票移动。我再来分析说赖萧配为什么可以把所谓民众党或者国民党的支持者如何操作，把这些支持者加回来所谓的民进党嘛。因为我们要如果是1对1的状况叫过半，即使我说真的，三卡都赖清德应该要以过半为目标，为什么呢？全世界在看台湾这场选举，全世界在看台湾这场选举时候，那3组如果叫做亲中或近亲中的那个既亲中，还有那个日文不知道怎么念那3组如果是亲中的，这个叫做台湾本土力量嘛。那你如果没有跟全世界讲说台湾人民的选择叫做台湾本土力量过半的话，你未来怎么要求国际社会来支持台湾？所以赖萧配的选票过半，不只是赖萧配的成就，而是台湾人民自己的成就。所以如何让它过半变关键嘛。第一个我要讲的就是柯粉。民众党的支持者，我在2019年在创立民众党的时候，那时候郭台铭要选，柯文哲不选，然后那个蔡英文要选，然后那个韩国瑜已经出来了，我们就交叉分析，民众党那时候大概支持度在10到15%之间。这么高！一开始创立就已经那么高，因为就柯文哲效应。好，那个交叉分析就是蔡英文、郭台铭跟韩国瑜。一半大概40%是蔡英文，40%是郭台铭，只有2%是韩国瑜。为什么说民众党跟柯粉不见得那么喜欢国民党啦？他们可能更讨厌国民党啦。他们可能喜欢柯文哲，但是不喜欢国民党，而且不喜欢国民党的程度超过所谓的民进党。然后甚至是这是政党而且我要讲的说因人而异。蔡英文就会极度拉高所谓的对于所谓的候选人本身的那个特质，它会影响到所谓的那个政党的移动嘛。我就觉得我比较喜欢你，所以郭台铭只占一半因为郭台铭那时候就是无党嘛，退出国民党，所以民众党所谓的蓝绿不喜欢蓝绿，其实他们就是不喜欢民进党，也不喜欢国民党，所以你只要贴上政党标签，那个无党的就会比较有利。所以民众党的支持者，如果你这样分析的话，萧美琴是可以极大化所谓的所谓那个选票的，是因为最后郭台铭没选嘛。其实你可以看到817万票在2020年蔡英文得到的票，是现在赖清德大概只能拿到70%左右，有2成、3成之间跑到柯文哲那边去。好。如果柯文哲选的状况下，萧美琴、柯文哲最近的状况又常常反反复复对国家不忠诚的状况下发生，萧美琴这样一个形象出来，她是否可以把当初蔡英文的817万票极大化拉高到8成到9成？那个就是一个所谓8成，我们算8成的话，因为8864嘛，64万票，650万票，大概就是所谓的过半这个门槛。我现在估票大概赖清德大概是在550到600之间，但是萧美琴的效应还没有加进来，
当萧美琴的效应加进来的时候，我觉得他可以从600打底往650万票挑战，而650万票就是我说的过半的选票。这个时候是我们必须去完成的目标，因为这个完成目标不是因为帮赖清德，是为了完成台湾跟全世界讲的目标嘛，就是我们台湾人怎么告诉全世界去定义台湾这次的选举嘛，这个非常重要的。所以第二个的就是萧美琴的效应，如何把蔡英文的选票的极大化，这个我觉得是民进党要去做到的事情。是，如果以2020蔡英文总统都拿下了817万票，是57%。现在的赖清德，如果他只拿到了当年2020蔡英文总统的80%选票，换句话说，只有40%，其实还有非常大的极大的空间，40%哦。然后你提到是萧美琴的因素哦，政党的票数的挪移。我坚信的是，的确，民众党的支持者在柯文哲支持者中，的确有一些潜力的中间选民。那为什么会支持民众党？因为我更痛恨国民党，我也不喜欢民进党。那你现在如果跟国民党合的话，这一些板块的挪移，挪向了哪里？对，可能挪向了民进党，所以民进党可以去争取原来权力的，再回到你这边，甚至中间选民。那这个战略里头，萧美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我相信是这样子。这自认为一只猫，在外交上，它可以每踏出一步都非常的沉稳，它每踏出一步看着很缓和，事实上都是非常稳定的。非常谢谢一山大哥。这个情势发展，你看起来沙卡都会成吗？我觉得目前看起来是沙卡都啦。沙卡都。好那郭台铭就看那个首富就是这样，就是有钱人的那个，我们无法想象有钱人的思维，所以他可能想说我选个好玩的，他就去登记。选的好玩。不过郭台铭的选票本身不具有所谓的影响力啦。但是他如果站在哪一边，他不选站在哪一边才具有影响力。你如果说好，我也去登记了，我对于103万连署我的人有所交代，可是有没有可能编选的过程当中，形同是弃保，然后形同是支持另外一面这有没有什么违法的问题？没有，当然，我觉得如果以郭台铭的性格，如果他登记参选，他大概就会选到底只不过就是参而不选或者进而不选。就是我登记了，但是我没有太多的造势，那他的选票也不会开的太好看，但是也不会太难看就是说你问我，大概就是目前他的支持度大概维持在那边，而且郭台铭的选票大概啦，他如果不选，他选票大概也就是三分天下。他的支持者很奇怪，有支持柯文哲的，当然柯文哲占大多数也有支持国民党，也有支持民进党。所以这个选票最后如果他不选，他的移动反而不会具太大的关键。但是他如果在柯跟侯之间选择，他弃选之前就选择我做谁的副手或我支持谁，那他就会产生跟比较大的弃保效应。但是那个弃保效应我已经说了其实这次的蓝白斗不见得不好，蓝白之间的一个竞合的关系，已经让所谓的弃保效应，让选票的移动固化，很难去做移动。好，非常谢谢义山大哥我们持续来关注，而且呢，在礼拜5的傍晚5点钟截止之前，我们同样会进行直播。稍后包括了于北辰会来到我们现场，以及刚刚特别提到了富士康被罚，我们曾经就说这个罚金是一个关键，现在罚金出来了，8.8万元台币。这个意味着什么？郭台铭，你已经向老大哥表态，我不选了吗？我弃选了吗？是这样子吗？所以轻罚就代表已经过关了吗？来，持续锁定小军唱 Plus， 谢谢义山兄，谢谢所有在线上的观众，我们再会了。